十方大德踊跃前往参加。阿弥陀佛。点一盏灯，一半馨香，生命电视以佛法迎接美好时光。接下来请收看慈悲的眼睛。一个人能否获得喜悦和快乐，取决于个人的心境如何。越能保持心灵宁静的人，就越能享受快乐和喜悦的生命。If anyone is or isn't capable of finding pleasure and happiness, which is contingent upon one's own mental state, the more peaceful we are at heart, the fuller we may enjoy life's offerings of pleasure and happiness. 对任何人、任何动物不失慈爱的心，会滋润你的心灵，带给你许多能量。修习慈心，与人为善非常重要。我们应努力地去培养这种品德。Being kinder and gentler towards any person, any animal would nourish your gracious mind and uplift your innate capacities. To this end, grooming for a kind-hearted mindset and doing good for others are very important practices, for which we should be hard at work for the development of these attributes. Thank you.
放逸和懈怠是我们修持时最大的障碍。好不容易升起出离心，于实修却一天拖过一天，到老时还在等明天再来修，直到死亡来临，以后悔莫及。A lax attitude and indolence are the greatest obstacles to our cultivations. The mindset of renunciation arises after much difficulties, yet actual practice gets delayed day after day, such that even as an old person, one is still leaving the cultivation and practice for tomorrow, until it becomes too late for regrets upon the deathbed.如果把人生的过程比喻成一条路的话，佛陀的教导就好像是一张地图，指引了到达安全幸福的彼岸方向。关键就在于我们要不要去依法精进修持。If the course of life is compared to a road,Then the Buddha's teachings are like a roadmap showing the way to arrive at the shores of safety and felicity. The key is whether or not we want to follow the directions and cultivate diligently. 学佛的第一个观念，就是永远不去看众生的过错。你看众生的过错，你就会永远污染你自己，根本不可能修行。The very first concept learned in Buddhism is never keep your eye on someone else's mistakes. Otherwise,You yourself will be forever tainted, thus essentially incapacitated for Buddhist practices. 学佛的目的即是在于净化自己的烦恼，进而将我们所拥有的力量引导一切众生，同入无上菩提。The goal of practicing Buddhism is to purify our disturbing vexations. Furthermore,To use the strength we possess in guiding all living beings together, attaining unsurpassed Bodhi. 所有我们所造的善业，我们都应该回向，我们都应该祈求回向，以我们所造的这个善业，成为能够承办利益一切有情的因。What we perform for good karma should be dedicated to all sentient beings. We should pray and contribute.
Let all our good karma be the source of benefit for all sentient beings.一个行为做完就会产生业力，因为了解这个道理，所以佛告诉我们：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是诸佛教。Every completed action results in the creation of karma.From the realization of this principle, the Buddha tells us, Do no evil, cultivate all good, purify the mind. Such is the teaching of all the Buddhas. 若能将行善变成一种好习惯，就不必刻意提醒自己该想该做些什么，在每天的生活中，自然而然就可以累功积德。As it doing the wholesome deeds turns into healthy habits, one is free from the burdensome soul searching for what to apply as wholesome deeds and thoughts notwithstanding.That one's Buddhist virtues should continuously grow day in and day out. 错过任何行善的小机会，只会使菩提道的成就更加遥远。千万不可以有不在乎小功德的心态，只想要迅速累积最大的福报，而不愿花时间善待身旁最近的众生。Of doing good deeds, any trivial opportunity that slipped away would distance us far away from the bodhisattva progress intended. Let's be sure not to take minor deeds carelessly, and then just expect fast-track accumulations of sizable blessings. Therefore, not willing to give the time and care to the sentient beings nearby.
就广义的布施而言，一个善意的微笑，一句体谅的话，一个亲切的眼神，都是在行布施。周遭的人也会因为如此，心情心念都得到良好的提升。A good-natured smile, an empathetic word, or even a caring expression can all be broadly defined as charitable giving. From practicing charitable giving, we can positively affect those around us by improving their mood and thoughts. 所谓修行，就是不再自私，不害众生，尽力帮助，内心平静。这是我们与他人、众生世界互动，并利益他人的唯一道路。Characteristically speaking, Buddhist practice is to be unselfish.Harmless, supportive, and unperturbed. Together, these qualities serve as the one and only course by which we altruistically engage, interact with others and all sentient beings of the world. 都很容易亲近那个人。Compassion naturally creates a positive ambience. The result is a sensation of peace and contentment. Wherever a compassionate person is present, the surroundings become enlivened.Even dogs and small birds will easily come to be close to that person. 正向的心态和正向的行为较能带来欢喜与平静。负面的思想行为会导致不好的后果。一天之中的利他行为越多，我们越会觉得心平气和。越以自我为中心，越会觉得事事不顺遂。Odds are positive mindsets and constructive actions will bring about peace and happiness. Conversely, negative thoughts and behaviors result in unfavorable consequences. The more altruistic actions we undertake in a day, the stronger we will experience peacefulness and easiness. The more self-centric we become, the harder it will get for all issues and concerns.
弘扬佛陀的大智慧，发行护持各项器材，电视网络及卫星，无远佛界不间断。各位菩萨，阿弥陀佛。生命电视应该叫什么？生命电视地球卫星弘法立身大道场。为了要把这个大道场弘扬到全世界，所以透过卫星、电视、电脑各种的管道。更重要的，我们不是盖大殿，我们要摄影机、很好的软体、电脑、各种细心先进的人员来完成这个工作。所以要呼吁各位菩萨多护持生命电视台的摄影机器材、电脑配备、卫星设备，那么用现今的设备来弘扬佛陀慈悲的教法。感恩各位的护持，各位要多关心。阿弥陀佛。护持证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新逢阿弥陀佛圣诞，生命电视新店大明讲堂与树林菩提讲堂联合举办八关斋戒祭佛前大供，恭请湛乐法师主法。日期1月3号星期三上午8点半，下午1点半礼拜慈悲弥陀宝忏祭护生，地点新店大明讲堂，地址新北市新店区中正路54巷28号3楼。下午1点半点5000灯，供5000水；晚上6点半点5000灯，供5000水。地点树林菩提讲堂，地址新北市树林区中爱街7号。联络电话02-2917-8855，02-2688-5088。上午7点半至8点半，于松山新店线捷运7张站1号出口备有接驳车。法会备有消灾超荐牌位供大众填写。生命电视高雄慈悲道场举办八关斋戒，礼拜佛说万佛明经，护生点万灯，供万水，又供祭甘露施食法会。日期1月6号星期六上午8点半，恭请湛乐法师主法。日期1月13号星期六上午8点半，恭请湛实法师主法。日期1月20号星期六上午8点半，恭请湛实法师主法。地点三民区鼎中等6里联合里活动中心，高雄市三民区鼎立路125-2号地下1楼，天祥一路与鼎立路口。联络电话07-556-9911，07-556-9911。法会备有消灾超荐牌位供大众填写。各位念佛的时候不能光嘴巴念佛，那不是念佛，所以我们有一句话，念佛不在嘴，打坐不在腿，这什么意思呢？不管你念佛、拜佛、打坐，都要身、口、意都要，你念佛的时候身体，很庄严拜佛，进一步身体像阿弥陀佛一样，再来嘴巴不骂人、不骗人，慈悲心念佛，心里跟阿弥陀佛一样，地狱众生、鬼道、畜生道，所有人类都消业障，都往生净土，心里要有慈悲心。所以念佛的方法，我顺便教各位啊，就是说你一开始要念佛之前，最好要念这3个字来：嗡啊吽。嗡，身体干净了，就像各位现在穿白色的衣服，身体干净了。嘴巴干净了，因为嘴巴，把吃蒜头啊、吃肉啊、骂人啊，先给它超度超度。因为你要念阿弥陀佛，哄，心里干净了，没有生气，没有欲望，这个时候没有哄，
所以这三个字很重要，不但东西干净，人也干净。所以念一下，嗡啊吽啊。所以你也可以观想，嗡在头上，身体干净；啊在喉咙，喉咙干净；吽在心，内心里面平静了。这个各位一定要背，因为很慈悲。以后你在路上看到人，你都要帮他念嗡啊吽啊，让他身口意都干净，没有造业障。嗡啊吽。所以我们要念佛之前，或是水果香要供佛之前，都要念嗡啊吽。那我们念完嗡啊吽以后，那我们开始要念佛了。但是大乘佛教念佛一定要发菩提心。什么叫菩提心呢？我也要变成阿弥陀佛，我也希望所有轮回的众生都到极乐世界变成阿弥陀佛，要这个菩提心啊。如果菩提心念阿弥陀佛，你才是真正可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我们要上品往生。所以我们开始念阿弥陀佛的时候，首先你要嗡啊吽，自己清净了，然后呢，你开始念阿弥陀佛的时候，你要变成阿弥陀佛，你的身体是阿弥陀佛，你的声音是阿弥陀佛，你的心是阿弥陀佛，所以你叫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不但如此，你看到整个缅甸就变成西方极乐世界，所有的树啊、水，树都变成琉璃树，水都变成八功德水。也就是说，你念佛的时候，要按照《阿弥陀经》里面所写的世界这样去观想，那所有的人都变成观世音菩萨或阿弥陀佛，叫不退菩萨为伴侣。所以你念佛的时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哇，所有人都变阿弥陀佛，所有的花草树木都变成极乐世界，然后一直念，念到后来，所有的人也变阿弥陀佛，他们来加持你，哇，这个世界有一万个人，有一万个阿弥陀佛加持你，这个叫什么？最后叫什么？念一下，心佛众生，三无差别，啊，念佛要这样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都能变成阿弥陀佛。你在家里念阿弥陀佛，突然小偷来了，他也变阿弥陀佛。你不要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小偷来了，那你就完了啊！你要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小偷也变阿弥陀佛啊！你家的狗也变阿弥陀佛啊！这个叫这叫清净心念佛啊！各位要不断的这样练习。这南山林就像湖山，生命电视与你共同关心世界。这南山林就像湖山。接下来请收看慈悲心法语。要为众生而学，为众生而行，学佛修行不是以个人喜好来决定，闭关自修深入经藏固然重要，但更要懂得众生的需要，走入人群，实际帮助众生，疗治众生的身心病苦，才是大乘佛教徒应有的慈悲动力。
学佛就是要学习同理心，我们都不希望自己的孩子受伤受苦，同理其他的生命也不希望受苦流血，所以千万不要再将我们的快乐建立在其他生命的痛苦上，慈悲爱护一切生命，才会有一个快乐和谐的生活。心中没有怨恨，才是最美丽的心。释迦牟尼佛生生世世的努力修行，为的就是要消除无明、贪爱与嗔恨，达成悲、智、力圆满的佛果。诸佛菩萨是以慈爱与悲心感动了我们，这就是佛菩萨的力量，慈悲为武器，忍辱为力量。设身处地为他人着想，体认众生的痛苦与需要，我们的悲心将会越趋深刻与广大。因为能够完全认知众生的痛苦，所以我们的悲心也将会远离虚伪而真实。命运就掌控在我们对待世界、对待众生的态度上，善待身边的人，慈悲一切生命时，我们就会得到良善的行为反作用力，这样快乐的生命是没有对立，充满欢笑与慈爱的。当我们对世界微笑时，世界也就会对我们微笑。我们的整个身体就是心的形象表现，当身体乃至环境发生障碍时，就是我们的心灵产生障碍，所以一切法皆以心为根本。当身体发生讯号时，其实是在反映我们的心态而已。随时保持一颗慈悲心，我们将会发觉自己的生命、身体乃至全世界都在跟着转变。佛陀就是我们的心灵导师，世尊慈悲与智慧的教导犹如世上遍照之明灯，我们接受佛陀的教法，精进地修学，将能照明我们心灵的黑暗之处，使我们永离轮回之苦。透过此一正觉之道，我们不仅是依止佛陀为导师，不久的将来我们也能成为他人的心灵导师。佛法就是那么直接，只要我们能升起无我的悲心，就可以使佛法的力量产生，一念之间即得成就，一念不生则般若生，一念不生则大悲生。不要再让凡夫的分别念现起，尽量使自己的心安住在佛性的自性心中，我们将会发觉活在世间的真实意义。用爱用慈悲就可以得到全世界，如果以恨以抱怨，就失去全世界。如果心中有爱有慈悲，就身在极乐，那是心灵的净，心灵的纯天。如果怀恨常抱怨，那就身在恶道，那是心灵的癌症，心灵的地狱。佛法就是人格发展与待人接物的和合表现，是妙智、大悲与善巧方便的平衡展现。所以我们学习佛法处理事情，就要比他人慈悲，要比他人更有智慧，甚至比他人更懂得
善巧方便。弘一大师曾经开示，了事如幻，爱心永存，凡事存在的一切都是幻化不实的，都只是一个暂时的影像而已。诸佛虽已透彻诸法的幻化，唯独对众生的眉心永不改变。仅此两句话，即已道尽佛陀悲智的一贯精神。为自己的利益而忙碌与努力，是最可悲与愚笨的行为。修行就是要去除我执，要安忍于苦，要安忍于逆境，为他人的利益而努力，那才是最慈悲的行为。佛法是要建立在众生的心上，那才是实际的功德利益。保有慈悲心的人，才称得上是真正的勇者。真正的勇者，不需要外在的盔甲来武装自己，以真诚的慈悲庇护一切弱者，如此才是一位真正的强者。悲智的双眸看不见敌人与对立，更不为诸法的幻象所迷惑。我们每一个生命体都具备如来的德性，当我们依循佛道精进修行时，将能渐渐张开如来悲智的双眼，正观世间。慈悲必须要有愿力，就是承担的能力，是众生离苦得乐的绝对责任。这样的能力必须透过发愿来成为我们的动力。当我们准备开始实践菩萨道时，就要升起希求成佛的决心、菩提心。当我们确实升起菩提心时，成功的大旗已在飘扬。世间的爱，无论是亲情、友情或爱，都还夹杂着我所的执着，并非是所谓的真爱。诸佛的爱则是基于世间的情感，在发展为无私的爱，这就是真爱慈悲。请开发我们的慈悲心，不要再屈服于我与我所的妄执之中。帮助他人将会受到他人的尊敬，这是由于慈爱的摄受力。当我们乐于助人的时候，将会得到他人的敬爱，这是因为慈爱具有强烈的吸引力，慈悲心就是最有力的胜者。希望在人际关系上获胜，那就请训练慈爱之心吧。我们无需怕苦，唯有透过对苦的体会，才能彻底的升起慈悲心。当我们知道痛苦
甚至感受痛苦时，才会更加体会众生的痛苦。当我们在讲大悲心、菩提心时，绝对无法离开出离痛苦的决心，因此我们不必怕苦，甚至应该乐于受苦。佛法的内容即是慈悲、智慧与力量，佛法以此三项为主要内容，因为这三项就是佛陀殊胜的德行，也是我们所要追求的目标。我们学佛就应将感情转变为慈悲，将知识转变为智慧，将意志与勇气转变为大力。佛陀曾于《华严经》中开始成就甚深平等忍，增长如空大智心，常乐忍辱柔和法，安住慈悲喜舍中。作为佛陀弟子，我们应当修持成就平等的安忍，并在安忍的基石上增进缘起性空的大智慧，让心常乐于调柔的心性之中，并以此安住于慈悲喜舍无量心中。心中没有恨，才是最美的心。我们应该要用爱的力量来帮助众生，启发众生。释迦牟尼佛、观世音菩萨等诸佛菩萨，从来没有惩罚过、放弃过我们。他们是用慈悲感化了我们。我们也要懂得运用爱的力量、慈悲的力量来服务众生、利益众生。真正优良的宗教信仰是来自于其信仰中平等的爱心与慈悲的行为，因为世界任何宗教的产生都是基于良善与爱为出发点。当我们全面为一切生命奉献与服务时，就已经看见一切宗教信仰的真髓。良善与慈悲的修持极为重要，他们就像是人生的手足与眼目一样，缺一不可。因为良善与慈悲是一切安乐与喜乐的泉源，所以当我们遇到顺境或逆境，都应该以良善的正面、慈悲大爱的心态来面对它。慈悲与智慧圆满结合的行径，就像修行者的心脏是一切动力的所在。慈悲是情感极致的表现，智慧则是理智圆满的展现。悲与智的圆满融合，才是修行者安乐的泉源。
佛陀是我们最尊贵的导师，他所教导的悲智修行更是我们心灵最佳的良药。我们一定要使慈悲与智慧双运，平衡的发展，让空性中融合大爱，大爱中融合空性。一天的24小时当中，我们会从事不同的行为，例如睡眠、饮食、工作，甚至娱乐。每一项简单的生活模式都可以将其转变为成佛的因、解脱的因，这转变完全取决于我们的发心动机。所以我们应该要以慈悲心来面对人生的大小琐事。当我们发起大悲愿心，愿做大乘佛教徒的时候，我们就应该从当下那一刻起，心心念念都尽量为众生着想，永远将众生的利益摆在第一位，时时刻刻都以众生的利益为优先，而祈祷修持着。不管他人对我们如何，我们都要保持慈悲，就像母亲对待子女一样。不管孩子再怎么样的话，母亲再怎么责备，做父母的依然是永远爱自己的孩子。我们要学习诸佛菩萨的精神，将我们的慈悲过及一切，平等无私。我们希望改变世界，那就抱着慈悲与关怀，不断影响家人、朋友，甚至一切不认识的陌生人，因为真诚的爱足以改变全世界。修行者要时时提醒自己具备三种心：对自己要有惭愧心，对三宝要有恭敬心，对众生要有慈悲心。这三种心要随时随地的意念关照，才不会失去修行人的高尚人格。经典中曾说，若有人将佛语经咒公书于肩部之上，随风吹动，这就像是风在读诵经典一样。而只要经过此经幡的一切众生，包括蟑螂、蚂蚁，舍报之后，皆能以此功德往生极乐世界，乃至一切受到此经幡加持的众生，都将离苦得乐，这是何等的慈悲呀！真正的生命，指的不是我们这一期的寿命，真正的生命，指的是我们内在佛智
与慈悲的培养，懂得开发自身内在的智慧与慈悲，才是我们生命的真正价值。怨恨只会制造更多的负面问题，谅解才能够化解彼此的敌对，所以怀抱着慈悲，无论走到哪里，都要以慈悲心制造快乐，让爱的力量感染身边的每一个人。除了能令一切众生离苦得乐之外，我们不需要接受任何胜利，更不需要个人的荣誉与头衔，只要能将慈悲之心活现于我们心中，那么个人的名誉得失也已不再重要。伤害我们的人才是我们修心的珍宝，才是我们的心灵导师。敌人其实是帮助我们培养慈悲心最好的逆增上缘，更是我们修持忍辱的良师益友。观世音菩萨的牵手代表着菩萨慈心悲愿的行动力，而菩萨每只手中的牵引则象征着菩萨睿智的洞察力。我们应该丰富自己修行的内容，照见本心，以拥有如观世音菩萨一样的牵手牵引，饶益友情。弘扬佛法利众生，不论昼夜转法轮，开启生命电视台，佛陀教义广推行。各位生命菩萨阿弥陀佛，佛要我们弘扬佛法利益众生，弘扬佛法叫大转法轮。生命电视台24小时用卫星电脑在全世界大转法轮，所以各位一定要多打开生命电视台，也要让生命电视台大转法轮，要多护持生命电视台。那么弘法以外还要利益众生，那利益众生呢，各位就要放生、布施、超度、施食，这也是生命电视台在推广的。所以愿大家按照佛陀的教法圆满生命，阿弥陀佛。护持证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帮助他人时思维，愿一切有情就像观音圆满佛的所有圣德，欢喜承担他人的工作。愿我只习只想获取自身利益的自我中心念头，当我在修持菩提心时，永不再怠惰或气馁。所以我们在帮助别人的时候就想着啊，我们愿大家都像观音菩萨一样啊，能够救苦救难，喜欢别人啊，有痛苦放在你身上来啊，而且这样做的时候，我就可以消除我执啊，所以愿我只习，我只想获得自己的利益啊，所以我们这样救苦救难，我们修这样子的利他的工作，永远不会停止啊，所以越做越欢喜，所以各位变成要习惯。我觉得这一点我们可以学藏传佛教，是真的。每一个动作他要教你做一万遍啊，十万遍啊，要了解不一样的时间啊，不一样的心态啊，所有的众生随时在痛苦，所以我们必须要不断的升起一个利他的想法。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